交警打电话让我挪车时，我正在给女儿周念打印中考2模错题。电话那头，交警的语气公事公办，带着一丝不耐烦：“你是苏 A 7M6P8 的车主周文吗？车停在河西金奥瑞华酒店后门禁停区，联系驾驶人下来挪车，10分钟不到，拖走。”我看了眼客厅挂钟，晚上9点26，那辆白色沃尔沃在林芷手上。他半小时前还给我发语音，语气温柔：“老公，我今晚在公司改方案，别等我吃宵夜。”语音背景里有键盘声，还有他故意压低的疲惫，撒娇似的抱怨：“困死了。”我握着手机，沉声回应：“我马上到。”周念从房间探头，好奇地问：“爸，卷子卡纸了？”我心烦意乱地应了一声，自己抽出来。他追问道：“你去哪？”我头也不回地答道：“挪车。”他皱眉，小声嘀咕：“我妈又乱停。”我没接话。下楼时，我给林芷打电话，响了7声，他才接了，声音很轻，带着一丝警惕：“怎么了？”我开门见山地问：“你在哪？”“公司啊。”他顿了顿，补充道：“会议室，王总还在。”我紧接着追问：“哪个会议室？”“你查岗啊。”他轻笑一声，语气故作轻松：“3号，怎么了？”我按下电梯负1层，冷冷地问：“车呢？”电话那头静了2秒，他才支支吾吾地回答：“车在楼下。”我逼问道：“哪个楼下？”他语气坚定地回答：“公司楼下。”我走出电梯，冷气扑在脸上，心里只剩一句：他还敢编。我直接戳穿了他的谎言。交警给我打电话，车在金奥瑞华酒店后门。电话里传来玻璃碰撞声，林芷声音忽然发紧，慌乱的解释：“你听我说，我朋友开走了，可能。”我冷漠的打断他，10分钟，然后便挂了电话。酒店后门那条路我太熟，前年我在附近项目部驻场，天天从那儿绕。后门没有正门体面，夜里停满网约车，垃圾房旁边有一排黄色禁停线。我的沃尔沃斜着骑在线上，右前轮压着盲道，雨刷下夹着一张黄色违停提醒单。交警站在车旁，用手电照了照我的脸，确认道：“车主。”我点了点头，他继续盘问：“驾驶员呢？”我平静地回答：“在楼上。”交警看我的眼神顿了一下，没多问，只是催促道：“赶紧挪，你们这种酒店后门最容易堵消防通道。”我掏出备用钥匙，打开车门。车里暖气余味还没散，副驾驶座椅往后放了一截，地垫上有一根男士烟，万宝路冰蓝。林芷从来闲烟未呛，杯架里有半杯冰美式，杯身贴着标签：“顾先生，哨兵。”我盯着顾先生3个字，心里冷笑。行车记录仪还亮着红点，我装的是带停车监控的 ，App 能回看，云端自动存3天。林芷嫌麻烦，从来没碰过。我坐进驾驶座，把车挪到路边收费车位。交警走过来开罚单，公事公办地说：“200，记得处理。”我接过罚单，道了声谢，谢谢。他递单时看了酒店侧门一眼，像是想起了什么。刚才有个女的下来过，穿灰色大衣，问能不能别联系车主。我捏紧罚单，追问道：“她怎么说？”交警回忆道：“说车是她老公的，她马上挪。”转头又上去了。我点了点头，表示知道了。我打开行车记录仪 App， 往前拖动进度条。9点03分，林芷开着车进了酒店后门，副驾驶坐着个男人，镜头拍不到脸，只拍到他手腕上的黑色运动表。视频里传来林芷的声音：“别停正门，万一碰到熟人。”男人轻笑一声：“你怕他？”林芷不屑地说：“他在家带孩子，哪有空管我？”我拇指停在屏幕上，心里冒出一句：“周文，你13年婚姻被一条违停线划开了。”9点12分，车停稳，男人催促道：“房卡我开好了，1908。”林芷轻声骂道：“你疯了，我10点前得回去。”男人暧昧的笑了，那就快点。后面是衣料摩擦的声音，接着车门关上。我把视频下载、保存，又备份到云盘。9点47，酒店侧门出来2个人，林芷穿着灰色大衣，头发散着，口红掉了一半。旁边男人个子高，黑色羽绒服，手里拎着酒店纸袋。他看见我，整个人瞬间定住。男人脚步也停了，我靠在车门上，扬了扬那张违停单，冷冷开口：“林芷，车我挪好了。”他脸色白得像墙，嘴唇颤抖着：“周文。”男人往后退了半步，急着撇清关系，直解：“我先走。”我看向他，一字一顿地问：“顾先生。”他皱眉，装作不认识：“你谁？”我言简意赅地回答：“车主。”林芷冲过来抓我袖子，急切地恳求回家说。我低头看他手腕，那条金色手链是我上个月给他买的生日礼物。他带着它进了1908。我抽出胳膊，语气不容置喙：“现在说。”酒店后门有人围观，2个网约车司机靠着车抽烟，一个保安推着垃圾桶也停住了。林芷压低声音，试图用孩子来压我：“你别闹，孩子还在家。”我冷笑一声，反问道：“你开我的车来偷情？”违停被交警逮住，现在拿孩子挡。他眼泪一下就出来了，哽咽着辩解：“我跟他没什么。”我点开视频，音量调到最大，手机里立刻传出他的声音：“别停正门，万一碰到熟人。”紧接着是那个男人的声音：“房卡我开好了，1908。”林芷扑过来抢手机，我侧身避开。那个叫顾岩的男人转身就走，我喊住他，声音不大却足够清晰：“顾先生，冰美式还在我车里。”他脚步一乱，差点撞上酒店后门玻璃。林芷哭着哀求：“周文，求你先回去。”我把车钥匙丢给他，命令道：“你开回家，路上别违停。”他没敢接。我开车回到小区，周念正坐在餐桌前刷题，他抬头看我，又看跟在后面的林芷，他平静地指出：“妈，你眼线糊了。”林芷站在玄关，拖鞋拖了半天，手一直抖。周念放下笔，敏锐地问：“你们吵架了？”我把违停罚单放在桌上，又把行车记录仪视频投到电视。客厅里先是林芷的声音：“别停正门，万一碰到熟人。”周念脸色变了，林芷尖叫：“关掉！”我按了暂停，画面停在酒店后门，林芷和顾岩一前一后进门。周念盯着屏幕看了很久，林芷跪到我脚边，哭着求饶：“周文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你看在念念马上中考的份上。”周念突然开口，声音里满是冰冷：“你们要离就快点。”林芷愣住了，难以置信地唤道：“念念。”
周念拿起卷子，语气里透着厌烦：“别影响我考试。还有，学区房能不能先写我名下？”我看着女儿14岁的脸，她眼里没有眼泪，只有厌烦。我心里那点最后的热气彻底灭干净了。林芷在玄关跪了20分钟，她一边哭一边重复：“我跟顾言就这一次。”我坐在沙发上，把手机里的视频复制到3个地方：云盘、U 盘、邮箱。周念回房间前丢下一句：“爸，明早别忘了送我。”他开车，我晕。林芷抬头，还想说什么，念念，门砰的关上，他又转向我，继续辩解：“周文，我真喝多了。”我冷冷反问：“你从公司喝到酒店，客户局，客户姓顾？”他嘴唇动了动，没能发出声音。我打开微信，把他刚才发的公司加班语音放出来：“老公，我今晚在公司改方案。”我盯着他，一字一句地问：“3号会议室在哪？”1908隔壁。他哭声卡住了。我起身去书房，他爬过来抱住我的腿，哀求道：“别离婚，我妈血压高，念念中考，我工作也会玩。周文，我离不开你。”我低头看他，这句话我10年前听过，那时她怀孕6个月，半夜腿抽筋，抱着我说：“周文，我离不开你。”我当时真信，我现在也真想笑。我命令道：“松手！”他连忙保证：“我保证删了他。”我面无表情地说：“现在删。”他愣了下，掏出手机。顾言微信头像是个黑白摄影棚，昵称是言置顶。我看着那2个字，心口像被钝刀刮过。他点开，聊天记录很长，最新一条是顾言发的：“你老公来了，稳住，别让他看手机。”我伸出手，示意他交给我。林芷把手机藏到背后，嘴硬道：“这是隐私。”我笑出声来：“隐私留给法官看。”他脸白了。我再次命令解锁。他摇着头，苦苦哀求：“周文，别这样。”我拿起茶几上的车钥匙，下了最后通牒：“那我报警，你开车违停，拒绝配合车主处理，顺带让警察看看顾先生有没有别的故事。”他咬着牙把手机递过来，密码还是周念生日，聊天记录从半年前开始。直姐，今天口红好看，姐夫管你严吗？你这种女人应该被人好好宠。再往下是转账记录：2万、5万、8万8，备注乱七八糟，镜头押金、影棚尾款、生日惊喜。我质问道：“钱哪来的？”他嘴硬道：“我自己的。”我提醒他，婚后收入全叫共同财产。他急了，大声反驳：“我花点钱怎么了？你平时也买相机、买电脑。”我冷笑：“我买电脑给项目干活，你给顾言买镜头开房。”他被噎住了。我继续翻，相册里有他们在南京演步行桥的合照，顾言搂着他肩膀，他笑得像20岁。拍摄日期是上周6下午4点12。那天下午，他说陪丈母娘去鼓楼医院复查。我把照片发给自己，他扑过来抢，尖叫道：“你别发！”我抓住他手腕，冷冷地问：“你妈知道吗？”他忽然不哭了，我懂了，丈母娘曹玉芬知道。我直接给曹玉芬打电话，接通后，他语气很冲：“大晚上的干什么？”我语气平静的陈述：“妈，林芷出轨了。”电话那头安静2秒，曹玉芬才咳了一声，开始和稀泥。夫妻过日子，磕磕碰碰正常，你一个大男人，别揪着女人一点错不放。一点错？我看着林芷，她低着头，像早等着这句话。我追问：“您早知道？”曹玉芬声音更尖了：“我知道什么？林芷这些年多辛苦，你天天忙项目，孩子都她带，你还想怎样？”我打开免提，周念房门开了条缝，我对着电话说：“他拿共同财产给男人赚了23万。”曹玉芬停住了，林芷抬头，眼神慌了。我继续补充：“其中有10万转账来源是您上个月卖金镯子那张卡。”曹玉芬立刻尖叫起来：“胡说，那是我借他周转。”我反问道：“周转到酒店1908？”电话挂了，林芷崩溃的大喊：“你非要把我逼死吗？”我反唇相讥：“我逼你开车去酒店违停。”他嘴唇哆嗦着解释：“顾言说需要钱周转，影棚下个月就回款。”我问：“合同呢？”有电子协议，他翻了半天，找出一个 PDF， 南京光影季传媒项目合作书，收款账户是顾言，公司盖章模糊的，像淘宝9块9做的。我把 PDF 转给马潇，马潇是我大学同寝，离婚案做得多，回得很快。别吵，别打，别删，明天来我所，先查账户流水和对方身份。我回复道，他赚了23万。马潇立刻指出了问题的严重性，金额够麻烦，看对方有没有虚构项目，多人同骗，留违停记录、酒店记录、转账记录、聊天记录。我看着那张罚单，200块，比我13年婚姻值钱。凌晨1点，林芷还坐在客厅地上，他小声说：“周文，顾言说他会娶我。”我抬眼看着他，问道：“他娶过没？”他怔了下，回答：“他离婚了。”我追问：“你看过离婚证？”他犹豫了一下，看过照片。我把顾言手机号输入企查软件，查不到公司，又搜他的抖音，账号叫顾言摄影，粉丝8000。置顶视频里，他在摄影棚拍婚纱客片，手腕上那块黑表很清楚。评论区有个女人2个月前留言：“老公，晚上回家吃饭。”昵称是叶真。我点进去，主页背景图是一张 B 超单，配文是：“7个月了，爸爸要加油。”我把手机转给林芷看，她盯着屏幕，脸一点点灰下去。我冷冷地问：“离婚证照片呢？”她喃喃自语：“她说前妻爱纠缠。”我心里只剩4个字：蠢得扎眼。第二天早上，我送周念去学校，他坐在副驾驶，安全带扣了3次才扣上。他轻声问：“爸，你昨晚没睡？”我坦白到睡了2小时。他又问：“你会跟他离吗？”我毫不犹豫地回答。他扭头看窗外，低声说：“我跟你。”我提醒他：“你想清楚。”他昨天给我发微信说，女人犯错都因为男人冷落。周念吃了一声，语气里满是鄙夷。他还让我别恨他。我握着方向盘没说话。他把手机递给我，林芷凌晨3点发的：“念念，妈妈只有你了，你爸太绝情，顾叔叔只是我的朋友。”后面还有一条撤回。周念点开录屏，撤回内容被他录下来了。如果爸爸逼妈妈，妈妈可能活不下去。我把车停在学校路边，叮嘱他，以后他发这种别回，截图给我。周念背起书包，回头看着我，眼神异常成熟。爸，你别心软，他每次哭都很假。这话从女儿嘴里出来，比行车记录仪更扎耳朵。我到马潇律所时，他已经泡好茶。
他看完视频，评价道：“证据够难看，协议离婚走冷静期，他如果反悔拖你1个月，诉讼稳点。我最关心的是抚养权呢。”马潇敲了敲桌子，分析道：“孩子14岁，法院会听他意见。你收入稳定，房贷你还，问题不大。”我又问财产，马潇指点道：“先申请调查令查账户，他给顾言的转账能追一部分。离婚里他有重大过错，可主张少分，别期待法官拍桌子替你出气，法律只看证据。”我拿出违停罚单，马潇笑了：“这张留好，时间、地点、车辆、铁证。”我提供了新的线索，顾言已婚，骗他投资影棚，那更好。马潇来了精神，找他老婆，找其他受害人，有虚构项目就能报警。我把叶真抖音给他看，马潇看完发了条私信：“你好，我是南京律师马潇，有关于顾言婚姻及资金纠纷的情况需要核实，涉及你个人权益。”发完不到10分钟，对方回了，他在南京出事了。马潇把手机转给我，评价道：“看来他也有数。”中午，林芷打来电话，他小心翼翼地问：“你在哪？”我直接回答：“律所。”他声音发抖：“你真要告我？”我纠正他：“离婚叫起诉，顾言那边叫报警。”周文，算我求你。他开始哀求：“别把事情闹大。我公司下午有客户答谢会，顾言也会来，你要是闹，我这份工作就没了。”我冷漠地反问：“你工作没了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”他又拿家庭说事，念学费呢，房贷呢，你非要把家拆了吗？我笑了一声，戳破他的逻辑：“你开车进酒店时，这家已经拆了。”他沉默了，我继续追问：“答谢会几点？”他警惕起来：“你想干什么？”我只说了2个字：捧场。他立刻哭了起来：“别来，周文，别来！”我挂了电话。下午2点，叶真打来视频。他坐在车里，肚子很大，脸色却很稳。他开门见山地说：“周先生，我老公顾言最近1个月几乎没回扬州，他说在南京拍项目。”我确认道：“你们婚姻还在。”他把结婚证举到镜头前，登记日期是2020年10月16日。我立刻截图。叶真继续说：“他以前也暧昧，我忍了。可我昨天查他的信用卡，金奥瑞华酒店刷了3次，我心头一震，3次。”他报出日期：10月8号、10月19号，昨天。我打开日历，10月8号，林芷说去苏州出差。10月19号，他说陪曹玉芬打麻将。我把日期发给马潇，叶真又发来几张照片，顾言和林芷在影棚抱在一起，背景墙上挂着云桥传媒年度形象片拍摄中。他声音里带着一丝决绝，这是我从他备用手机里翻到的。我本来想等孩子生了再处理。周先生，我配合你。我平静的回应，谢谢。他苦涩的笑了笑，别谢，我们2个都瞎。晚上6点，我到云桥传媒答谢会的酒店，瞧，地点也在金奥瑞华。大堂电子屏写着云桥传媒年度客户答谢会。我上2楼，签到台的女孩礼貌地询问：“先生有邀请函吗？”我言简意赅地回答：“林芷家属。”女孩笑着递上胸牌：“周先生好，林总在里面。”宴会厅里灯光很亮，林芷穿着黑色礼服，正跟客户碰杯。她看到我，脸上的笑瞬间僵住。顾言站在舞台边，白衬衫黑西裤，脖子上挂着工作牌，合作摄影总监。他看见我，轻蔑地挑了下眉，我心里只有一句：还挺能装。林芷快步过来，压低声音警告：“你来干什么？”我环顾四周，语气平淡：“你客户多，我长长见识。”他声音里透着威胁：“周文，别逼我。”我冷淡地提醒他：“昨晚你也这么说。”他嘴唇咬出血色，妥协道：“顾言会把钱还给我，你给我点时间。”我看向顾言，他端着香槟走过来，笑得很轻：“周哥，误会都过去了吧？成年人体面点。”我冷眼看着他：“你叫谁周哥？”他无所谓地耸了耸肩：“直姐说你人挺好的，顾家老实。”林芷赶紧扯了扯他：“你少说2句。”顾言却变本加厉，靠近我耳边挑衅道：“车罚款我转你，200够吗？”我把酒杯放到服务生托盘上，声音冰冷：“够，今晚就从200开始算。”答谢会7点半开始，主持人介绍云桥传媒这1年的业绩。林芷上台致辞，她状态很好，装不过，嗓子稳，感谢客户，感谢团队，也感谢家人一直支持。她说到家人时，特意看了我一眼，我坐在第3排，面无表情的给她鼓掌。顾言站在舞台侧面拍照，镜头偶尔扫过我，嘴角带着得意的笑。我低头看手机，叶真已经到酒店楼下。马潇发来消息：“别动手，别骂脏字，证据展示只放与你有关的。”叶真进场后，她自己处理婚姻部分。我简短的回复：“明白。”8点15，云桥传媒老板王海举杯宣布，下面请我们重要合作伙伴光影暨摄影顾言顾总上台。顾言上台，掌声挺响。他拿着话筒，先朝林芷暧昧一笑，感谢林总监信任，把最重要的品牌项目交给我。林芷脸红了，我看见她脸红，心里那根线终于断了。顾言意气风发地继续说道：“我们团队下个月会扩建影棚，也欢迎各位客户投资合作。”台下有人起哄：“顾总年轻有为啊！”他自信的一笑：“年轻就要拼。”我缓缓举起了手，主持人愣了一下：“这位先生。”我站起来，声音清晰地传遍全场：“我投了23.8万，想问问顾总，影棚在哪？”宴会厅瞬间安静下来，林芷猛地起身，厉声喝道：“周文！”顾言脸色变了，但很快又挤出笑容：“这位是林总家属吧？投资细节会后聊。”我径直走向舞台，保安响拦，马潇从旁边站出来，亮了律师证，语气严肃：“我们有民事纠纷，需要公开澄清，全程录音录像。”王海皱起眉头，质问林芷：“林芷，怎么回事？”林芷冲过来拉我，声音带着哭腔：“你别闹了，回家我给你跪。”我甩开他的手，冷酷地说道：“昨晚你跪过了，没用。”场下有人倒吸一口凉气。我把 U 盘插进舞台电脑，大屏幕黑了一下。第一张图是那张违停罚单，时间2128，地点金奥瑞华酒店后门，车牌苏 A7M6P8。我拿起话筒陈述事实，这辆车登记在我名下，昨晚林芷开它来这里，进停区停车，交警联系我挪车。第二张是行车记录仪的截图，林芷和顾言一前一后进了酒店侧门。第三张是车内录音的文字整理，别停正门。万一碰到熟人，房卡我开好了。1908，台下彻底炸了，无数人举起手机开始拍摄。王海脸色铁青，怒吼道：“关掉，马上关掉！”
我置若罔闻。第4章是转账记录，林芷向顾言转账23.8万元，备注写着影棚设备合作尾款，生日惊喜。我对着话筒一字一句地说道：“这些钱属于夫妻共同财产，其中8万来自我女儿中考冲刺班的账户。”林芷捂着脸失声痛哭：“别说了，周文，求你别说了。”顾言冲过来想拔 U 盘，马潇挡在他面前，冷冷警告：“顾先生，你碰一下，我马上报警称你毁灭证据。”顾言压低声音，试图谈判：“你们想要多少钱？”我把话筒递到他嘴边，挑衅道：“大声点！”他立刻闭上了嘴。就在这时，宴会厅的门开了，叶真扶着肚子走进来，手里拿着一个红本。他站到台前，声音不大，却足够清楚：“顾言，我怀孕7个月，你昨晚在1908陪别的女人时，我在扬州产检。”全场瞬间死一般的寂静，顾言脸上的血色退得一干二净，声音发颤：“叶真，你怎么来了？”叶真把结婚证狠狠摔到他脸上，质问道：“你给他看的离婚证是从哪家打印店做的？”林芷猛地抬头，难以置信地问：“什么离婚证？”叶真转向他，目光冰冷：“林女士，她已婚5年。你转给他的影棚钱，有一部分转到了我的还房贷账户。我今天来还你一句话，你被骗了，你也脏了我的婚姻。”林芷像是被抽了骨头，瞬间跌坐在地。顾言伸手去扶叶真，慌乱地解释：“老婆，听我解释。”叶真抬手就是一巴掌抽了过去，那声音脆的整个宴会厅都听得清清楚楚。顾言捂着脸，眼里冒出怒火。我把最后一段录音放了出来，那是昨晚在酒店后门顾言对我说的：“车罚款我转你200够吗？”录音结束，我把违停罚单拿起来，对着顾言一字一句的宣告：“顾言，200不够，23.8万，加我女儿心理治疗费，加律师费，加你伪造证件骗钱的账，我们一分一分算。”林芷爬过来抱住我的腿，哭喊着：“周文，我也是受害者。”我低头看着她，她华丽的礼服裙摆拖在地上，精致的眼线被泪水冲成2道黑痕。我心里没有一丝疼痛，只有迟来的痛快。我冷漠地开口：“你是成年人，你上车、停车、上楼、转钱，每一步都清醒。”我转头看向王海，公事公办地说道：“王总，贵公司总监拿客户资源给情夫输送项目，私下用夫妻共同财产投资虚假影棚，你们内部怎么查？随你。”王海额头青筋暴跳，当场宣布：“林芷，明天不用来公司了。”林芷的哭声骤然停止，顾言想溜，却被叶真带来的2个男人堵住。其中一个中年男人亮出证件，语气严肃，建业金针：“顾言，有人报案称你涉嫌以虚假投资项目骗取财物，请配合调查。”顾言腿一软，差点跪下。他回头恶狠狠地瞪着林芷：“都是你害的！”林芷歇斯底里的尖叫：“你骗我！你说你离婚了！”我把话筒放回架子上，全场的手机镜头都对准了他们。我拿起那张200块的罚单，仔细叠好，放进口袋，留下了最后一句话：“这场戏的门票交警替我开的，现在该你们买单了。”那晚的视频在云桥传媒内部群传疯了，我没发，是别人发的。林芷从凌晨1点开始给我打了47个电话，我一个都没接。周念坐在客厅，抱着膝盖看我整理材料，轻声问道：“爸，你把他公司弄没了？”我头也不抬的回答：“他自己弄没的。”他又小声问道：“那他会不会来学校找我？”我安抚他：“我跟班主任说过，保安也会留意。”他点点头，忽然抬起头问：“我那8万还能回来吗？”我的动作停住了。那8万是他从小学到初2攒的压岁钱，加上我给他报1对1的钱。林芷说先放他卡里，方便交费。我当时没多想，我那时觉得一家人谁拿着都一样，我真蠢。我心里一沉，向他保证能追回多少算多少，我先给你补上。周念把脸深深埋进膝盖，声音闷闷的：“他怎么能拿我的钱给那个男的买东西？”我走过去，在他旁边坐下，他的肩膀在轻轻颤抖，嘴上却逞强：“我没哭，我困。”我温声说道：“困了就睡。”他起身回房，走到门口又停下，回头看着我，认真的说：“爸，你以后找对象先让我查手机。”我被他逗得想笑，却又笑不出来。第2天一早，林芷回家了。她穿着昨晚的礼服，外面套了件不合身的羽绒服，头发像被狂风刮过。门一开，她就直挺挺的跪下，哀求道：“周文，我没地方去了。”我看了眼门外，曹玉站在她身后，脸拉得很长。一开口就指责：“周文，你差不多行了，女人犯点糊涂，你当众毁她名声，还把她工作弄没，你还是男人吗？”我把门开大，示意他们进来说。曹玉芬以为我软化了，扶着林芷进了门。她一坐下就开始哭天抢地：“我命苦啊，女儿嫁给你13年，最后被你逼到走投无路。”我直接打开了手机录音：“夫妻过日子，磕磕碰碰正常，你一个大男人，别揪着女人一点错不放。”曹玉芬自己的声音从手机里清晰地传出来，她的脸瞬间一僵。我打断她，冷冷地问：“昨晚这段之前，您知道顾言吗？”她一时语塞。我继续追问：“林芷用您的卡赚了10万给顾言，您签字授权了吗？”曹玉芬眼神躲闪，强辩道：“那钱我给我女儿，怎么花她说了算。”我点点头，语气不容置喙：“行，那10万算您赠与林芷，离婚分割时归她个人债务，别从共同财产里扣。”她立刻急了：“凭什么？”我把律师函放到茶几上，继续说道：“还有这个。婚内擅自处分共同财产23.8万，涉嫌与第三人恶意串通，损害配偶财产权。马律师会向法院申请财产保全。”林芷抬起红肿的眼睛，不敢相信地问：“你连我账户都要动？”我拿出证据，冷酷地揭穿：“你昨天下午已经把银行卡余额转空了3.6万，收款人曹玉芬。”曹玉芬猛地一拍桌子：“我女儿的钱！”我拿出流水打印件，平静地陈述：“婚后工资、房贷共同承担，孩子教育共同支出。您要是不服，法庭上说。”曹玉芬一把抓起纸，狠狠撕成了2半。我立刻打开手机，拍下她撕纸的动作。她愣住了。我平静地看着她，复印件，您撕多少，我打印多少。林芷突然扑过来，抓住我的胳膊：“周文，别这样，我真的被骗了。顾言说他会离婚，还说影棚上市后给我股份。”我无情地戳破：“合同是假的。”她无力地辩解：“我不知道。”我继续说：“
离婚证是假的。他重复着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我步步紧逼，他已婚，叶真怀孕，你也不知道。可你跟他进酒店，你清楚。他痛苦地捂住耳朵，别说了。这时，周念的房门打开了。他穿着校服，书包背了一半，冷冷地看着林芷，质问道：“你拿我压岁钱的时候想过我吗？”林芷哭着爬过去，念念，妈妈会还你。周念立刻后退一步，厌恶地说：“别靠近我！”曹玉芬指着周念的鼻子骂道：“你这孩子怎么跟你妈说话？她生你养你。”周念冷笑一声，反唇相讥：“他拿我的钱养男人，我还得磕头谢他。”曹玉芬气得扬起了手，我立刻挡在周念身前，他一巴掌结结实实地扇在了我的胳膊上。我当即按下手机录音键，语气冰冷：“曹女士，请继续。”曹玉芬的手僵在了半空，林芷抱着她胳膊哭喊：“妈，你别闹了！”我看向林芷，下了最后通牒：今天下午3点，建业法院旁边咖啡馆签离婚协议，房子归我，车归我，债务你自己承担，念念抚养权归我，你可以拒绝，我起诉。林芷嘴唇发白，颤声问：“那我呢？”我冷漠地回答：“你成年了。”她追问道：“我住哪？”我吐出2个字：酒店。他终于崩溃了，尖叫道：“你明知道我没钱！”我冷漠地提醒他：“昨晚顾言问我200够不够，你去问他。”下午3点，林芷没来，曹玉芬来了。她拎着一个红色塑料袋往桌上一放，里面是房产证。她坐下后直接摊牌：“你要离可以，房子一半给林芷，念念也跟林芷，你每个月给5000抚养费。”马潇端着咖啡，差点笑出声来。我反问道：“曹女士，您把房本藏了1个晚上？”她脸部红心不跳地回答：“我女儿的房子，我替她保管。”我翻开房本，房屋所有权人那一栏写着我的名字周文，这房子是婚后购买，贷款一直是我在还，首付其中50万来自我父母卖老宅的钱，共同财产有林芷的部分，没错。可他婚内出轨，擅自转移财产，拿孩子教育资金给第三者，这些法官都会看在眼里。曹玉芬把声音压低，试图劝说周文，做人留条路，林芷没工作了，你要把她逼死，念念一辈子恨你。我搅动着咖啡，淡淡的说：“念念昨晚问他妈能不能离他远点。”曹玉芬的脸顿时青了。马潇拿出协议，公事公办的说：“您要是能代表林女士，就先看看；如果签不了，我们明天就递交诉状。”曹玉芬翻了2页，啪的合上，怒斥道：“这叫净身出户。”马潇冷静地纠正道：“房产份额折价，扣除其擅自处分共同财产、孩子教育款、车辆维修费、共同债务后，林女士还需补差额。我们已经很客气了。”曹玉芬拍着桌子吼道：“她是被骗的！”我抬起头，直视着她，被骗跟出轨可以同时发生。她瞬间噎住了。就在这时，我的手机响了，是林芷打来的。我接通，直接开了免提。她声音慌乱无比：“周文，顾言被放出来了，他说钱还不了，他让我别逼他，说他手里有我的照片。”曹玉芬猛地站起来，惊恐地问：“什么照片？”林芷哭着说：“他说我要报警，他就发到网上。”我看着马潇，马潇立刻拿出笔记，低声指示保存录音，让他别删聊天，威胁传播私密影像，另案报警。我沉声问道：“你在哪？”电话那头传来他颤抖的声音：“我在他影棚门口。”他不开门。我命令道：“地址。”他立刻报出地址：雨花台软件谷那边，民发大厦 B 座1107。我挂了电话。曹玉芬急了，催促道：“你快去啊！”我看着他，反问道：“您刚才说我要逼死他，现在又让我去救他？”他老脸挂不住，嘴硬道：“他毕竟是你老婆。”我冷冷的回应：“很快就不是。”我和马潇赶到民发大厦时，林芷正蹲在楼道里，外套的领口被扯开了一颗扣子。他看见我，像看到救星一样扑过来。顾言跑了，影棚的门大开着，里面空了大半，只剩下几个背景架和一台坏掉的灯，墙上还贴着光影季传媒的字样，胶带都没撕干净。地上有几个被拆开的快递箱，收件人是顾言，地址是扬州邗江区的某个小区。马潇立刻拍照取证。林芷死死抓着我，声音里满是恐惧。他威胁我，他说我要是再要钱，就把照片发给念念的同学。我面无表情地伸出手，聊天记录。他把手机递了过来，顾言发的文字不堪入目，钱花了，你自己愿意给。你老公当众搞我，我就让你全南京出名。你女儿学校叫什么来着？29中初中部。我把截图发给马潇，只说了2个字：报警。派出所里，值班民警听完情况，先让林芷做笔录。他说到酒店的事情时，眼泪又掉了下来。民警问道：“你向顾言转账时，对方承诺了什么？”他低声回答：“说给我影棚股份。”民警继续问：“有合同吗？”他肯定的回答：“有。”民警又问：“知道他已婚吗？”林芷低下头，小声说：“不知道。”我坐在旁边，听着他一遍又一遍地把他出轨的经过说给陌生人听。他每说一次，我心里的温度就冷一层。笔录做完，民警做出总结：威胁传播私密照片这块，我们会进行传唤。至于诈骗，要看资金流向和合同真假，由于数额较大，需要经侦部门进一步核查。林芷连连点头，像是抓到了救命稻草。走出派出所，他站在台阶上，冰冷的雨水打湿了他的头发。他声音里带着祈求：“周文，你陪我回家，好不好？我害怕。”我看着他，我曾经在这个女人发烧到39度时，半夜开车跑遍全城去给她买药。她生产那天，我在产房外站到双腿发软，我以为她疼，我就该疼。可他竟1908时没疼过我。我开口道：“我送你去你妈家。”他脸一垮：“我妈会骂死我。”我提出另一个方案，那去酒店。他立刻拒绝：“我没钱。”我提醒他：“顾言有。”他突然尖叫：“你一定要这样说话吗？”我转身就走。他在身后喊：“周文，我怀孕了。”我脚步停住，马潇也停了。林芷扶着墙，声音发颤：“验孕棒2道杠。”顾言说：“可能是他的，可也可能是你的。”我缓缓转过身看着他，一字一顿地问：“我们多久没同房？你记得吗？”他脸色刷白。我替他回答：7个月。语声很大，他嘴唇张着，一个字也吐不出来。我语气冰冷地宣布：“明天去医院，该谁的？医学说了算。”
他爹坐在台阶上，我心里没有胜利，只有恶心。医院报告出来那天，林芷坐在妇产科走廊，手里攥着挂号单。医生看完检查，语气很平，孕囊发育情况不好，建议复查，末次月经时间你自己再核对一下。林芷看我一眼，眼神像求我替他撒谎。我没有。医生抬起头问道：“丈夫？”我平静的回答：“正在离婚。”医生手顿了顿，把单子递给他，嘱咐道：“情绪别太激动。”出了诊室，林芷靠着墙滑下去，声音绝望：“周文，我真完了。”我毫无波澜的提醒：“先处理身体。”他抓住我裤脚，祈求道：“你会不会等我？”我低头看着他，等什么？他急切地说：“等我把孩子处理好，等我把钱追回来，我们重新开始。”我蹲下，把他的手一根根掰开，冷漠地告诉他：“林芷，你把重新开始想得太便宜了。”他哭得没声。曹玉芬赶来时，拎着保温桶，看到我就破口大骂：“你还有脸来？我女儿变成这样，全怪你！”走廊里不少人看过来，我打开手机录音，冷静地警告：“曹女士，从现在开始，您每句话我都会保存。”她声音立刻小了。林芷抱住她，哭诉道：“妈，顾言骗我，他还有老婆。”曹玉芬一巴掌扇在她脸上，怒斥道：“我早叫你别信小白脸，你非说他心疼你。”周围更安静，我看着林芷，原来曹玉芬知道的比我想的还早。林芷捂着脸，崩溃地喊：“你还帮我瞒？你说周文老师发现了，轰轰就好。”曹玉芬脸色大变，厉声喝道：“你胡说什么？我把这段录下来发给马潇。”马潇很快回复：“很好，共同隐瞒，协助转移财产，这条很有用。”曹玉芬扑过来抢我手机，我后退一步，她扑空，差点撞上垃圾桶。医院保安闻声走来，沉声警告：“别闹！”曹玉芬捂着胸口，大口喘气：“我要被气死了！”我面无表情地指了指楼下，急诊在1楼。他指着我，气得发抖：“你冷血！”我没否认，人被烧透了，剩下的当然是灰。下午，金针给我打电话，语气严肃：“周先生，顾言我们联系不上，疑似离开南京。你和林女士补充提交转账凭证、合同、聊天记录。”我追问道：“他老婆那边呢？”对方回答：“叶女士已经报案，另有2名女性受害人联系上了，涉案金额可能超过100万。”我把电话内容告诉林芷，她眼睛亮了一下，急切地问：“钱能追回来？”我如实回答：“看查封情况。”他立刻请求：“你帮我。”我冷冷的纠正：“我帮念念。”他低下头，没敢再说。晚上回家，周念坐在餐桌前等我。他开门见山地问：“她怀了？”我愣住了，追问道：“谁跟你说的？”他把手机递给我，语气平静：“外婆给我发的。曹玉芬发了10几条，你妈怀孕了，你爸还逼她离婚。你爸心狠，连没出生的孩子都不放过。以后你妈出事，你别后悔。”周念看着我，眼神里带着一丝探究：“孩子是你的？”我吐出2个字：“不是。”这2个字终于从我嘴里出来，轻得像灰。周念点点头，松了口气：“那就好。”他说完回房，我坐在餐桌前很久。我想起他小时候问我：“爸爸，我是不是你最爱的宝宝？”我当时抱着他转圈，大声的回答：“当然。”现在他14岁，已经会冷静判断母亲肚子里的孩子会不会抢他的家，我心里疼得发麻。11点，顾言通过陌生号码给我打电话，他压低了声音，背景里有高速服务区广播：“周文，差不多得了。”我冷静地按下录音键：“你在哪？”他嗤笑一声：“你管我？林芷给我的钱是自愿赠与，懂吗？”他求着我收。我列出他的罪状：伪造离婚证、虚构影棚股份、威胁发照片，也叫赠与。他笑了：“证据呢？”我一一列举：你影棚门口监控、聊天记录、合同、公章鉴定、叶真证词，其他受害人够你喝一壶。他沉默几秒，声音狠起来：“你女儿在29中，对吧？”我心里那根线瞬间绷紧，声音也冷了下来：“你再说一遍。”电话那头传来阴冷的笑声。我说：“你女儿放学挺早。”我挂断电话，立刻报警。同一时间，我给周念班主任打电话，语气不容置疑：“明天起，任何自称亲戚的人来接周念都别放，包括他母亲。”班主任沉默了一下，担忧地说：“周先生，周念今天在学校情绪很差，他午休没睡，数学卷子空了半面。”我闭了闭眼，心中满是疲惫。“我知道，麻烦您盯一下。”班主任建议道：“家里方便的话，带他做个心理咨询。”我沉声应道：“好。”挂完电话，周念房门开了，他站在门口，手里抱着那只旧恐龙玩偶。他轻声说：“爸，我听见了。”我放柔了声音：“别怕。”他走过来，坐到我旁边，低头抠着玩偶的线头。“我不是怕顾言。”他抬起头，眼神里满是脆弱。“我怕你也烦我。”我喉咙堵住，我伸手摸了摸他的头，故作轻松地说：“我只烦你数学不及格。”他眼泪啪嗒掉下来，带着哭腔说：“那你会烦很久。”我笑着把他搂进怀里，这一次他没躲。顾言是在安徽一个服务区被带回来的。金针打电话通知时，我正在心理咨询室门口等周念。电话那头通报着案情：“周先生，顾言已到案。”金针在手机里发现了多名女性的私密照片和转账记录，他们初步判断顾言有销毁证据的行为。我最关心的是另一件事，威胁我女儿那段录音呢？对方保证也会并入材料，你明天来补笔录。周念出来时眼睛红，但人轻松一点。咨询师把我叫到旁边，低声嘱咐：“孩子现在的主要问题是安全感断裂，他表现得很冷，其实内心很怕被丢下。在你们父母冲突期间，请尽量别让他承担选择的压力。”我重重的点头，心里只有一句：我已经让他看太多脏东西了。回家路上，周念突然开口：“爸，我想转学，我有些为难，中考前转学很麻烦。”他看着窗外，声音很轻：“我知道，今天有人问我妈是不是网上那个酒店视频里的女的。”我手握紧方向盘，怒火中烧：“谁问的？”他平静的叙述：“隔壁班男生被我拿书砸了。”我追问：“老师怎么处理？”他回答：“叫家长。”我叹了口气：“明天我去。”他小声叮嘱：“你别骂老师。”我语气坚定：“我骂男生。”他终于笑了一下。第二天到学校，班主任张老师在办公室等我，他30出头，短发，话很直接。周念学习底子好，但最近波动太大，家庭情况我大概知道一点，学校会尽量保护他隐私。那个男生的家长也来了，对方母亲一开口就带着指责，孩子之间开玩笑。周念反应太大了，
我看着他，眼神冰冷。你儿子说我女儿母亲酒店视频，全班都听见，这叫开玩笑。他撇嘴，不以为然。网上传的到处都是，又不是我儿子编的。我把手机放到桌上，语气强硬。我已经让律师取证，未成年人传播他人家庭隐私，造成了恶劣影响，学校处分，公开道歉。家长书面保证，这3样一个都不能少。你要觉得没问题，我们现在就走派出所。男生脸白了，他母亲还想说，张老师开口了，态度坚决，学校会严肃处理。周念同学是受害方，任何2次伤害我们都不接受。我看了他一眼，他点点头，算是回应。离开学校时，张老师追出来，递给我一个保温杯。周先生，周念中午没吃饭，我给他订了粥。他嘴硬，你回去别拆穿。我诚恳的道谢，谢谢。他笑了下，透露道，他说你煎蛋老胡，我也忍不住笑了。他说的是真话。当天傍晚，林芷来学校门口堵周念，他戴着口罩和帽子，手里拎着奶茶，保安认出他，没让进。周念放学出来，看见他转身就走，林芷追上去，哀求道：“念念，妈妈想你。”周念冷着脸：“我不想你。”林芷继续恳求：“妈妈错了，你原谅妈妈好不好？”周念直截了当地问：“我的8万呢？”林芷僵住，支吾着，等钱追回来。周念打断他，语气尖锐：“你没钱就别买奶茶，30块也是钱。”旁边学生看过来，林芷眼圈红了，委屈地问：“你怎么变成这样？”周念冷笑一声：“你教的，钱要看紧，来人要查清，车别乱停。”林芷脸色瞬间惨白，他伸手拉周念，被保安挡住。保安公事公办地说：“女士，孩子不愿意跟你走。”林芷突然朝我冲来，质问道：“周文，你把孩子教成什么样了？”我刚停好车，他抓着我的袖子，歇斯底里地喊：“你让他恨我，你满意了？”我冷冷地反问：“你给他发那些寻死觅活的微信时，有没有想过他会不会害怕？”他哭着辩解：“我没办法，我真的没办法。”我毫不留情地戳穿他：“你可以别进酒店，别转钱，别撒谎，别拿孩子当绳子。”他捂着肚子蹲下，痛苦地呻吟：“我疼。”周念下意识往前一步，又硬生生停住。我打了120，林芷被送到医院，医生说是先兆流产迹象，情绪刺激太大。曹玉芬赶来又闹，冲着我大喊：“周文，签字，保胎！”医生看向我，家属。我指了指旁边，他母亲在。曹玉芬骂道：“你还是她丈夫！”我看着林芷，她躺在床上，脸白的透明，手指抓着床单，她气若游丝地说：“周文，孩子没了，我就什么都没了。”我一字一顿地提醒她：“你还有你妈，还有要承担的法律责任，还有欠念念的钱。”她闭上眼，眼泪滑进头发里。我把签字笔递给曹玉芬，语气不容置喙：“你女儿，你签。”曹玉芬手抖着签完，回头骂我：“你会遭报应。”我把医院缴费单拍照留存，平静地说：“费用我先垫，离婚时一起算。”林芷睁开眼，声音轻得像煤气：“你以前不会这样。”我冷漠地回应：“你以前也绝不会让交警打电话叫我去酒店后门给你挪车。”离婚诉讼立案那天，南京下大雨，我拿着材料进建业法院，鞋尖全湿。马潇翻了一遍诉状，总结道：证据链清楚，婚外不正当关系，擅自处分共同财产，子女意愿，孩子心理咨询记录，对方母亲协助转移房产证和资金，够了。我有些担忧地问：他会拖多久？马潇回答：看他要脸程度，事实证明林芷还有脸皮。第一次调解，他穿着白毛衣，素颜，手腕上缠着医院腕带，像电视剧里被全世界欺负的女人。调解员问道：双方感情是否彻底破裂？林芷立刻哭诉：我不想离，我承认犯错，但我被骗了，我丈夫当众播放隐私，导致我失业、流产、精神崩溃，他也有错。我坐在对面，手里捏着纸杯，里面的水凉了。调解员看向我：周先生，你的意见？我表明态度：离婚，抚养权归我，财产依法分割，他转给顾言的钱先从他份额里扣。林芷猛地抬头，尖叫道：那我1分钱都没有。马潇推过去一份流水，冷静地解释：林女士，你婚内向第三人转账23万8千元，另通过你母亲账户转出10万元，孩子教育账户划走8万元，总计41万8千元。顾言按追回的钱另算，现阶段先按你个人擅自处分来处理。林芷尖声反驳：我是被骗的。马潇平静地回应：你可以向顾言主张返还，我的当事人和孩子没义务替你的爱情买单。调解室安静，林芷突然指着我倒打一耙：周文冷暴力我，他半年不碰我，不关心我，天天加班，我才会被顾言哄走。我看着他，我心里那句话又冒出来：人烂到最后总要找个垫背的。我从包里拿出一本小册子摊在桌上，这是去年到今年我接送孩子、陪你母亲复诊、还房贷、家庭支出的记录，每个月都有。你说我不回家，可以逐条看。马潇又递出照片，补充道：这是林女士与顾言10月8日苏州酒店、10月19日金奥瑞华、11月6日金奥瑞华的消费记录。林女士对外谎称出差，陪母亲复查，公司加班。调解员皱了皱眉，林芷哭不出来了，她改口道：我可以离，但房子我要一半，念念我也要见。我提出我的条件，探视权可以在孩子自愿的基础上安排，至于房子折价之后你还欠我钱。他咬牙切齿地说：周文，你真狠。我平静地点了点头，他像没想到我会承认。从法院出来，曹玉芬堵在门口，他手里拿着一沓纸，见人就喊：大家评评理，我女婿逼怀孕老婆离婚，害她流产，还抢孩子房子。法院门口人不少，有人拿手机拍，我站住没躲。马潇提醒我别冲动，我举起手机，语气平淡：曹女士，你继续，我已经开始录像了。曹玉芬一屁股坐地上，拍大腿嚎啕大哭：我女儿命苦啊。我拨通110，清晰的报案，法院门口有人寻衅滋事，散布不实信息，影响司法秩序。对，我是当事人。曹玉芬哭声一顿，民警来得很快，他还想闹。马潇把视频、判决材料、林芷出轨证据摘要递过去，民警看完，语气严肃：阿姨，
家庭纠纷走法律程序，你在法院门口这样闹，涉嫌扰乱秩序。曹玉芬立刻换脸辩解道：“我就是心疼女儿。”我冷笑一声：“您真要心疼，就把她转到您账户里的那3万6还回来。”他眼神飘开，民警看着他追问道：“有这事？”曹玉芬嘴硬：“那是我女儿孝敬我，我笑了。那她现在没钱住院，您孝敬回去。”他不说话了。晚上。经侦传来消息，顾岩交代，他所谓影棚扩建项目没有真实投资，伪造了离婚证、项目协议、公章，先后骗取5名女性，共136万，其中林芷41万8。林芷给我打电话时，声音像空壳，颤抖地问：“他说我排第几个？”我淡淡的回答：“不清楚。”他不信：“你知道对吧？”我看着窗外，雨打在玻璃上，像当晚酒店后门那道手电光。我反问道：“你排第几？重要吗？”他哭着说：“我以为他爱我。”我戳破他的幻想：“你也以为我会一直接盘？”他沉默很久，终于吐出一句：“周文，我后悔了。”我挂断电话，后悔这东西听着像道歉，其实像还价。顾岩案开庭前，林芷又出了一次事。他半夜跑到我小区门口，保安不让进，他就在门岗哭。保安给我打电话，语气为难：“周先生，有位林女士说是你太太，非要上楼。”我毫不犹豫的指示报警，别让她进来。周念站在我身后，脸色很差，他紧张的问：“他又来了？”我应了一声：“嗯。”他立刻表态：“我不想见。”我安抚他：“你回房。”他没动，抓着门框的手指节泛白：“爸，你也别下去。”我看着他，心里一软。向他保证，我去处理，10分钟回来。楼下，林芷披着薄外套，脚上穿着拖鞋。11月的南京夜里很冷，他冻得嘴唇发紫。见我下来，他眼睛亮了。周文，我就知道你会来。警车停在门口，2个民警在做登记。我径直走向民警，他有多次骚扰我和孩子记录，麻烦你们处理。林芷愣住，你叫警察赶我？民警公事公办的问他，女士，你住哪里？他无助的摇了摇头，我没地方住。你母亲家呢？他不让我回。我冷眼看着他，曹玉芬这人闹起来比谁都凶，真要收留惹一身麻烦的女儿，又缩了。林芷抓着我，让我上去洗个澡，就10分钟。我冷漠的拒绝。楼上有孩子，他激动的喊道：“我也是他妈。”我一字一句的戳破他的幻想，他不想见你。林芷眼泪掉下来，你把念念还给我。我语气毫无波澜，法院会判。他忽然笑了一声，笑得我后背发冷。法院、警察、律师。你现在全有。周文，你以前跟我吵架，连重话都舍不得说。我看着他，眼神冰冷。以前我以为你是我妻子。他摇摇晃晃后退，民警伸手扶他，他甩开，别碰我。他从包里掏出一瓶药，民警立刻上前夺下，我没动。林芷看着我，眼里全是恨。你连拦都不拦。我平静的回答，专业的人会拦。他彻底崩溃，蹲在地上哭得喘不上气。民警把他送去医院做评估。我回到楼上，周念坐在沙发上，电视没开。他演的吗？我淡淡的回应，也许演，也许真崩了。那你会愧疚吗？我边换鞋边思索着，片刻后才开口，会有一点，可愧疚不能当婚姻。周念把抱枕丢给我，你今天说话像张老师。我愣住，你跟张老师还聊这个？周念学着老师的口吻，他说别人的情绪不能全扛在自己身上。我点头，他说的对。周念低下头，声音细若蚊蝇，他还说你看起来很累。我扯了扯嘴角，自嘲的笑了笑，老师观察力强。第二天，医生出具了林芷的情绪障碍诊断建议，建议家属陪护。曹玉芬把电话打爆，曹玉芬在电话那头咆哮：“周文，你还是丈夫，签字。”我冷冷地提醒她：“你是母亲，我身体不好。”我毫不留情地戳穿她：“您昨天在法院门口坐地上哭了半小时，中气很足。”她骂了一句，挂了。最后签字的是她。林芷住院第3天，马潇拿来法院临时裁定，裁定结果是周念暂由我直接抚养。林芷如果想要探视，必须提前申请，并且不能到学校、小区擅自接触孩子。周念看完，长舒一口气，我终于能正常上学了。我保守的回答：“理论上。”那今晚吃火锅，我无情地打破他的幻想。你明天月考。他叹气，人生真苦。我揉他头，火锅外卖。边背英语边吃，他翻白眼，你更苦。顾岩刑事案开庭在雨花台法院，叶真挺着肚子坐在第1排，旁边是他父亲。林芷没来，他的证言由办案民警宣读。顾岩被带进来时瘦了一圈，头发染回黑色，低着头。公诉人宣读起诉书。被告人顾岩以虚构投资项目、伪造离婚证明、伪造公司印章等方式骗取5名被害人财物，共计人民币136万元。顾岩的律师便称他认罪认罚，愿意退赔。叶真冷笑了一声。轮到被害人陈述，我站起来，我不是直接转账人，但我和女儿是被害家庭成员。顾岩的诈骗行为导致了我的家庭破裂，我女儿的教育款被挪用，孩子甚至因此需要接受心理咨询。我要求依法追缴赃款，优先返还孩子教育资金。法官点头记录。顾岩忽然抬头看我，眼神怨毒。我毫不畏惧地迎上他的目光，我心里冷哼，看什么？车是你们停的，罚单是你们招的，账也是你们欠的。庭审结束，顾岩被判4年6个月，并处罚金，责令退赔。走出法院时，叶真叫住我：“周先生，孩子教育款那部分我会让律师配合执行。顾岩名下1辆车和摄影器才能拍卖。”我点了点头，你也保重。他摸了摸肚子，我会离婚。我点头。2个被同一个骗子拖下水的人，没什么好互相安慰，能站起来就行。离婚判决在12月下来的，法院判决准予离婚，判决周念由我抚养，林芷每月支付抚养费2500。考虑到孩子的意愿及林芷的情绪状况，他的探视需提前与我协商，不能影响孩子的学习生活。房产归我。折价补偿部分在扣除林芷擅自处分的共同财产和孩子教育款后，已经所剩无几。车也归我。那辆白色沃尔沃，判决书拿到手时，我坐在车里看了很久。副驾驶座椅已经调回原位，脚垫也换了新的。可我一坐进去，
还是能想起那杯写着顾先生的冰美式。周念坐在后排啃面包。爸，你干嘛盯着车发呆？想卖车卖吧，我坐着也膈应，换个小点的，别太小。张老师说你开车太猛，小车不安全。我回头看他，你跟张老师聊得挺多，他装没听见。我背单词。判决书送达那天，林芷给我发来一张照片，他在医院楼下穿着厚棉衣，瘦得厉害。我能见念念一面吗？我把手机给周念，他看了一眼，不见。我回复孩子暂时不愿意见。林芷秒回。那你见我，我有东西给你。我本来想拒绝，马潇却建议道，去公共场合，正好看看他是否会提出判后协议或财务返还。我们约在河西万达1楼咖啡店。林芷比照片里更瘦，他递给我一个牛皮纸袋，里面是周念小时候的出生手环，几张幼儿园照片，还有一张银行卡，卡里3万6，是我妈还的，我收下，剩下的呢？他苦笑，等顾言退赔。我公事公办的回答，法院会执行。他双手捧着热水杯，手背青筋明显。周文，我昨天去处理违停了。我抬头，他从包里拿出一张缴费凭证，200元，那张罚单我交了。我看着凭证，忽然觉得荒唐。他继续说道，工作人员问我车主是不是我丈夫，我说前夫。他说到这2个字，眼泪掉进杯子。我在窗口站了很久。那天如果我没把车停那儿，交警不会给你打电话，你可能还不知道我打断了他的幻想，迟早会知道。他摇头，也许我会断，也许顾言会继续骗我，也许我会把念念的钱全给他，你现在知道就好。他看着我，你恨我吗？我想了想，忙着处理事，没空恨。他笑得比哭还难看。我去找工作了，没人要我。视频传过，云桥那边也把我项目问题发给童翔。我提醒他，成年人要承担后果。我知道。他从包里又拿出一个小盒子，里面是那条金色手链，我没接。他把盒子推过来，你送我的，我带着去见他，现在还你。我看着那条链子，当初我买它时，柜姐问要不要刻字，我刻了 ZL。周文和林芷现在看着像笑话，我冷漠的开口，扔了吧。他手抖了一下。周文，我们真的回不去了。我看着他，咖啡店里有小孩在闹，旁边年轻情侣分1块蛋糕，生活照样往前，谁的崩塌都不值得全世界停下。林芷，你把车停进禁停区那一刻，我们就回不去了。他捂住脸，我起身离开，身后传来他压抑的哭声。到停车场，周念发微信，爸，结束没？我回，想吃什么？煎饼果子加2个蛋。你最近很爱加2个蛋，长身体。数学长了吗？他发来一串省略号，我笑了一下，坐进车里。我把那张违停罚单照片从手机收藏夹里翻出来，时间、地点、车牌都清清楚楚。有人说婚姻死于冷漠，死于争吵，死于贫穷。我的婚姻死于一通交警电话，真讽刺，也真及时。我卖掉沃尔沃，换了一辆灰色 SUV。提车那天，周念绕着车转了3圈，行，没记忆点。销售愣了，这是夸吗？周念认真点头，最高级的夸。我在旁边签字，笑得手抖。旧车交给二手车详时，工作人员从储物格里翻出一个停车缴费小票，金奥瑞华酒店19点02分入场，日期正好是10月19日。我看了一眼，撕碎丢进垃圾桶。有些证据已经进了卷宗，有些垃圾只配进垃圾桶。周念中考前1个月，林芷退赔款到账了一部分，顾言的摄影器材、车和账户余额被拍卖清算，周念的8万交易款先被追回，另外还返还了林芷11万多。他也按判决把拖欠的抚养费补上了。他给周念转账时附言，对不起。周念盯着那3个字看了很久，然后点了收款。我问要回他吗？他摇头，钱没错。我应了一声，他把8万转进自己的定期账户，又把密码改了。爸，我长大了，长大的人今晚自己洗碗。他立刻改口，我还小。6月，周念中考数学那天，他进考场前突然回头，爸，我考砸了，你别再经历一次人生重大打击。我宽慰他，你妈那时我都撑过来了，数学不算什么。他笑着跑进校门，张老师站在旁边，手里拿着考生名单。周先生，这句话倒挺像人话。我看他，我以前不像，以前像高压锅，随时爆。我笑，现在泄压了。他也笑，把一袋豆浆递给我。周念说你早上没吃，我接过来。他还会关心我。他一直关心，只是嘴硬。我低头看豆浆，热的。张老师又说他最近状态好多了，作文写一次意外的电话，写得挺狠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写什么了？写交警叔叔拯救青春期少女。他忍着笑，当然隐去了家庭细节。我揉了揉眉心，这孩子成绩出来那天，周念数学比预估高了12分。他在客厅蹦的拖鞋飞出去，爸，我能上目标高中。我把录取分数线看了3遍，走，吃火锅。他立刻拿手机叫张老师吗？我差点被水呛到，你叫班主任吃火锅干什么？感谢老师，改天正式请。他眯眼，你脸红了，热，空调26度。我把他书包丢过去。收拾东西，暑假我们搬去新房，房子还是原来那套，重新刷了墙，换了窗帘，主卧的床也换了。周念坚持把自己房间刷成浅蓝色，新生活要有颜色，我同意。他又指着阳台，这里放跑步机，你跑，你跑。中年男人要管理体型，我忍住把他赶出去的冲动。整理旧物时，我翻到结婚照，林芷穿婚纱，笑得干净。我站在他旁边，傻得真诚。周念站在门口看了一会儿，留吗？我把决定权交给他，你决定。他把照片取出来，塞进一个纸箱，留一张小的。他再懒，也是我小时候的妈妈，我没反对。他能这样说，说明他在往前走。林芷后来见过周念2次，第一次在心理咨询师陪同下，他带了书和水果，周念收了书，水果没要。第2次在咖啡店，他问周念想不想跟他吃饭，周念平静的回答，等我高1稳定。林芷点头，没再哭。他找了一份商场品牌导购的工作，每月抚养费按时赚。曹玉芬消停很多，听说身体也没大问题，只是见人还骂顾言。顾言服刑期间给我写过一封信，开头叫我周哥，我看了2个字就扔进碎纸机。叶真生了个
女儿后来发来一条微信，离婚判了，谢谢你当时没隐瞒。我回祝好，他回了一个太阳。生活慢慢变得具体，水电费、周念校服、厨房漏水、冰箱里谁偷吃了最后一盒酸奶，这些小事填满日子，比仇恨实在。9月开学第一天，我送周念去高中，他坐在新车副驾驶，系好安全带。爸，你车停这儿会不会被贴条？我看了一眼路边标志，临停3分钟。你现在对违停过敏，合理。他笑出声，刚下车，他又弯腰探进车窗。爸，干什么？如果以后交警又给你打电话，你先问清楚车在哪，再生气。我向他保证，以后我的车没人随便开。他指指自己，等我18岁，我开。那你先考到班级前10。他翻白眼，你还是那个烦人的爸。我看着他背着书包跑进校门，马尾一晃一晃，手机响了一下，陌生号码。我接起电话，那头传来公式化的声音：周先生您好，这里是南京交警，您名下车辆苏威3。我心里猛地一紧，对方继续停在学校门口即停即走区域超过3分钟，请尽快驶离。我愣了2秒，笑了，马上走，挂掉电话。我启动车子，后视镜里校门口人来人往，周念已经消失在人群里。我把车开出临停区，这次没有酒店后门，没有谎言，没有1908，只有一个普通早晨，一张没有开出的罚单和我终于能握稳的方向盘。